好，各位网友大家好哈，为大家展示的是 Alupin 哈 TDA 7587啊，这个卡带前置卡带主机我们已经改装成蓝牙音乐哈，为大家展示这个蓝牙的音效还有同步的效果哈。好，我们直接播放这个音效哈。他来听我的演唱会，在17岁的初恋第一次约会，男孩为了她彻夜排队，半年的积蓄买了门票。好，我们这是同步性哈。我赚的他心碎，好，都非常的同步哈。那我们试一下油门，看有没有浪声哈。好，试一下。好，再一次。好 ，OK， 都没有浪声哈。好，我们看现在的音量哈。啊，89而已哈。好，好，展示到这边啊，谢谢各位的观赏。